攻读圣若望福音。那时腓利伯找到纳塔那尔，对他说：梅瑟法律和先知书上所写的那位，我们找到了，他就是约瑟的儿子纳扎勒人耶稣。纳塔那尔对他说：纳扎勒能出什么好东西吗？腓利伯说：你来看吧。耶稣看见纳塔那尔向自己走来，就谈论他说：这是一个真正的以色列人，心里没有诡诈。纳塔那尔对耶稣说：你从哪里认识我的？耶稣对他说：腓利伯叫你以前，你还在无花果树下时，我就看见你了。纳塔那尔就回答他说：拉比，你是天主的儿子，你是以色列的君王。耶稣回答他说：因为我告诉你，我看见你在无花果树下，你就信了吗？你将看见比这更伟大的事。又对他说：我实实在在对你们说，你们将会看见天开，天主的天使在人子身上上去下来。上主的话。